大半儿，啊，这样可以。这大树我们应该是不太会用。给锁子甲、大棒、魔抗、拳套，好，一样差一件啊。最狠的三样来了，下边直接升级，升得越快越好。这牌给的啊，这一把说句实话，只要来月神天选，我蓝莲汉就吃鸡。差一点儿，兄弟们，差一点儿。要不要？要个屁要！这能要吗？我有强烈的预感，下波直接天选塞拉斯。我发现这云顶之弈上分挺不好上啊，嗯，一把 D8 扣60，一把 D1 加39，那 D8 D1 不应该是相辅相成的吗？第五名10分，第四名10分，对不对？咱俩斗士，劫也可以拿哈。这波不知道能不能赢啊？我有个千珏前期，而且他加血比较多，我可能有点克他。但是他有个传送门，有点猛。我要想把这劫拿了，我就得把猴卖了。我这波要能赢，我就不卖猴。哎，我感觉有机会呀。哎，吓我一跳！我寻思，塞拉斯天选来了呢，哎，吓我一跳，给我吓坏了。那你说这咋玩啊？你说我拿劫了，我咋办呢？应该呀，我拿劫了，应该拿魔抗，对不对？我拿劫的话，攻速咱不能拿，因为你不知道厄斐琉斯能不能玩，锁子甲你也不能拿。你只能拿魔抗，就两个都能玩。但魔抗这种东西是不是拿太好拿了？有点儿这种东西，魔抗有点太好拿了吧？
我看大棒都可以拿。魔抗大棒，魔抗大棒可以，魔抗大棒随便来一个，这水滴指定都是没了，只要别给咱们留大腰带就行啊，只要别给咱们留大腰带，拿大棒吧，这波大棒不好拿，好给呀，这装备呀，这装备不太好给，你咋整啊？不给装备容易赢不了啊。你看你要出天选劫，你得把装备给天选劫吧，对吧？你要出天选吴亦凡，你得把装备给吴亦凡吧。哎，这波还不一定谁赢呢啊。拿下，可以。这波赢的没毛病啊，羊刀给了也不行，你不能先给羊刀，你知道因为什么？因为火炮比羊刀重要的多，如果你玩劫的话一定得要火炮先，你有羊刀没火炮肯定是不行。四斗，撇个蜘蛛，你不是说一定要玩吴亦凡吗？那这也不能太死心眼儿啊，有的时候还是需要变通一下的，太死心眼儿了也不行。我操，这猴这么幼啊，水吧水吧，那万一来个劫你还不玩了，真是的，你得玩的。打完石头人不出劫，劫就撇了。呀，差一块钱，我操，我数学不太好。魔抗有没有？先给魔抗。哎呦我操，吴亦凡给我出，给我出，给我出天选，给我出，听见没？给我出，我们硬玩这把都能玩，你知道吗？这把都能硬玩。天选吴亦凡就无敌，没错，
天选吴亦凡就无敌。然后啪嚓给我来个劫，我就操你哥了。求求了，求求了，求求了，真的，求求你了，这把没几家同行，求求你了，倒数第一这小子就一个，求求你给我来一个吧，求求你了，给个塞拉斯也行啊，我都能用啊，我每一个都能用，我也不挑，你不给这个，你就给个这个呗，对不对？我都能用。我也没什么梦想，我就想拿个吴亦凡吃把鸡儿，也不用吃鸡儿，说实话拿个第二名我也能接受，只要是啥呢，只要是你给我来一个能天选的就行，你让我稍微玩的舒服点就行，来，这样是不是更猛一点啊？我就这样更猛一点，我这大塔姆。这明咒给塔姆加速啊，塔姆不就一直舔吗，你看他舌头，咻咻咻，差的这个装备，差的这个装备就一件，可不好拿呀。哎，拿到了！不会吧？不会，天选吴亦凡来了吧？不会吧？不会吧，不会吧，哎呦我差一点，兄弟们，哎呦我操了，小弟一下，什么监狱都挂住，哎呀，我这把血量挺健康的呀，血量倒挺健康。月神冰女来了，不要来了，不要皎月，皎月我都不要，真的皎月我都不要，来吧来吧，我不容易呀，我求求了呀，
夜影寡妇，喂，我操！这首夜影寡妇确实是行啊，搞崩我的心态。先上人口，五人口小弟两波吧，六人口能第三星天选了，就能第三费天选了。五人口小弟两波，行不行？用利息小弟他两波，没毛病吧？啊，塔姆被吃了。完了，差钱了咋办？既然装备合了，为什么不上吴亦凡？有没有人知道为啥的？给我告诉他一下。来呀！明咒有个鸡巴用啊！春哥可以呀、啊，来呀，快来呀，吴亦凡！啊，满了！我靠！这啊、哦，这。先给来个春哥，哎，兄弟们，硬玩一把吧，咱们搞几个三星出来，他也就升四了，没事，不来拉倒。这小子已经把钱全递没了，他递出来三个，行吧。来吧，来吧，相约酒吧。吴亦凡。少说废话，莫要几下。寒冰先不要啊，寒冰占位置。哎呀，这小子是锁了吗？下个积木吧。这吴亦凡天选这英雄这么难拿吗？我就纳了个闷儿了。你说这个英雄应该没有那么难拿呀，感觉。
这也太难了。给你猎人，你没后啊！我猎人有个屁用啊！再说刚才这把也没给猎人呢，这把没给啊，这把没给猎人。你要哪个呀？你要这个呀？那我指定不能给你。你要哪个我拿哪个，我也没东西拿了。请问能否给个吴亦凡的天选？嗯，能不能？你给我整那么多积木干什么玩意儿了你？太难了，我不要天选，你给个普通的总行吧？拿全套法宝，你一个你也变成全套，全套呢？这他妈是什么玩意儿呢？这是？我的妈呀！真能地呀！你妈了个蛋的！哎呀，我操了，我就气死了。我怎么能给他拿了呀？我把这个撇了，拿了吧。哎，先把皎月给递出来。这什么监狱都管不住。啊，这差一针儿。
不容易啊，兄弟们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，不容易啊，不容易，可不容易啊。你们觉得这火炮或者是飓风给点谁？给你们一个，给你们一个选择。我这把要拉九，能上五烈呢。狼人不能上装备，狼人得上防装。火炮千绝呀，行，来个火炮千绝啊！魔抗一会儿再说吧。狐狸给点蓝量的装备，先放个大，观察一下敌方阵容的站位啊。行，没事啊，这狐狸就放这儿。狼人嫖一只，快点的，我给狐狸上点装备。法宝、正义、水银，法宝吧，要炸咱就炸点，炸狠一点，炸咱就狠点炸。完了，让人拿了，水银呢？水银吧，水银给狐狸，让他放出点技能来，省着他技能放不出来，空死了这。而且可以防一手吹风啊。哎呀，这不是同行吗？哎呀，你的兵女还没删呢！哎呀，咻吧！哎呀，可惜了呀，兄弟呀，可惜了呀！拿下，嫖个狼人行不行？能不能嫖个狼人？拉巴，下马拉巴。这把不着急，兄弟们，我还能试试滴血呢。错了，应该拉八的，应该把这小子给制裁了。这小子有点猛啊！咻吧，放出来技能来了，放出来技能了，就有机会能赢。我跟你们说，只要我狐狸放出来技能，他就不一定能赢得了我。把他带走来，没走掉，我能克死他，我们就血克他。只要狐狸放出来技能。血克他，给他血克，血克。这件装备给你们一个选择，
是时候该升级了。狼银瓢一只，禁符可以用。赢了！我看见那狐狸放下技能的一瞬间，我就知道赢了。只要狐狸能放下技能，我们就必赢。连个屁都递不出来。妈了个巴子的！你在递什么？我在递狼人跟禁夫啊！赢了，狐狸放出来技能就必赢，没有输的可能性。呀，输了，完了！你把他带走，漂亮！好的，老弟。好，剩一个小子啊。我就发现呢，我跟你们说呀，我就发现这帮人啊，就可能换位置了，真的。不过没用，没打过，没用。这首吹风不可以让他拿啊。无论是吹我哪个英雄都不行，我们拿掉吹风。我跟你们说啊，上一波这小子看见我换位置了啊，他也调过来位置。我们这波假装换到右边，其实不然，我们不动弹。哎，我们这波假装放到右边啊，吹风我哪有什么用，我吹的很那个，我吹到前排后排都可以啊。哎，我们不换了，你随便放。哎，你随便放，你指定他指定调到右边去了，你看着吧，你看着没？上当了，哼！哎呀，小伙子，就你这点智商啊，我玩玩你还不轻轻松松吗？没打过，因为啥呀？因为什么呢？这是因为什么呢？上波打过了，这波没打过啊，三星莫干辣了，我们吃鸡屁股了，兄弟们，来了一手地沟油给我烫没了，拿下啊，结束。哎，结束。结束，结束，别放一块儿吧，就这么地儿吧。结束，没个门，他三星莫干烂了，聚聚，那直接就烫脚，你看着没？一烫就死，烫谁谁死。哎，把他拿下，有机会。
有机会啊！好，兄弟们，只要我们分散站位，他就没有用啊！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！我们万豪不上了吧？上万豪不厉害，给莫甘娜充能呢？还是上狼人吧？我们看能不能找到千珏或者是积木的、啊，不行，找千珏吧，找狐狸和千珏。吹莫甘娜行啊，吹莫甘娜他容易换位置啊。这个装备给谁？快点！有没有三星狐狸？吹莫甘娜了，吹了，不知道好不好使，换位置了，完了，又一手地沟油，我就知道不应该吹的，人家又不是傻逼，你说，哎呀，给我烫没了，我就知道不应该吹，啊，装备还没上，装备上了也打不过，我就知道不应该吹他莫甘娜，我就应该直接就分散站位，就视角分散，你知道吧？爱咋地咋地，能打过就打过，打不过就拉倒，就赖你们这把。靠！这么早换，我没有很早换了，我已经很晚的换了。我刚才那最后2秒钟我换的莫甘娜。